1937年5月23日，美国纽约州波坎蒂克山庄，97岁的约翰 ·D· 洛克菲勒安详地走完了他传奇的一生。这位曾经掌控着美国90%石油业务的商业巨擘，在生命的最后时光里，过着极其简朴的生活，每天早晨6点起床，在自己的花园里修剪玫瑰，午餐只吃一片面包和一杯牛奶。更令人惊讶的是，这位身家相当于今天4000亿美元的世界首富，在公开场合从不谈论自己的财富。当记者问及他的成功秘诀时，洛克菲勒总是淡淡地说：“我只是做了该做的事情。”他从不炫耀自己的豪宅、游艇或者艺术收藏，甚至在商业谈判中，也很少透露自己的真实想法和底牌。有一次，洛克菲勒的竞争对手想要探听他下一步的投资计划，派了一位朋友来套话。这位朋友在晚宴上不断地夸赞洛克菲勒的商业眼光，试图让他在酒酣耳热之际说出一些有价值的信息。但洛克菲勒始终保持着温和的笑容，只是静静地听着，偶尔点头表示赞同，却从未透露半点关于自己计划的信息。晚宴结束后，那位朋友沮丧地对派他来的人说：“这个老头子就像一口深井，你永远不知道里面有什么。”而正是这种深不可测的藏，让洛克菲勒在商场上始终立于不败之地，也让他的财富帝国传承至今。洛克菲勒的一生完美诠释了什么叫做藏的艺术。这种藏不是消极的隐瞒或逃避，而是一种高度的自我修养和人生智慧。在一个信息爆炸、人人都急于表达自己的时代，真正的智者反而懂得收敛锋芒，把最珍贵的东西藏起来。正如中国古代哲学家老子所说：“大音希声，大象无形。”真正的力量往往是无声的，真正的智慧往往是内敛的。在现代社会，我们被各种社交媒体包围，被晒的文化所裹挟，似乎不展示就等于不存在。但那些真正活得通透的人，早已明白了一个道理：最好的人生不是晒出来的，而是藏出来的。藏有3重境界。第一重境界，藏言，智者的沉默艺术。在硅谷有一位传奇的投资人沃伦·巴菲特，他有一个著名的习惯，在重要的商业会议上，他总是最后一个发言的人。不是因为他没有想法，而是因为他懂得倾听的价值。巴菲特曾经说过：“我们有2只耳朵和1张嘴，就是要我们多听少说。”有一次，巴菲特参加一个关于科技股投资的研讨会，在场的都是华尔街的精英，每个人都在滔滔不绝地分析各种科技公司的前景。巴菲特静静地坐在角落里，偶尔记几个笔记，但从不插话。会议结束时，主持人请他分享观点，巴菲特只说了一句话：“我还在学习。”就是这简单的4个字，让在场的所有人都陷入了沉思。后来，当互联网泡沫破裂时，那些在会议上侃侃而谈的专家们损失惨重，而巴菲特因为没有盲目跟风投资科技股，反而保住了资金，并在市场低迷时抄底了许多优质资产。这就是藏言的智慧，不是不会说，而是知道什么时候该说，什么时候该沉默。真正的高手从不急于表达自己的观点，他们明白，话说的越多，暴露的弱点就越多。保持适度的神秘感，反而能让人产生敬畏。就像那句古话说的：“言多必失，沉默是金，
在这个信息过载的时代，学会闭嘴，反而成了一种稀缺的能力。我认识一位做投资的朋友，他告诉我一个细节：每当有人问他最近在关注什么项目时，他从不直接回答，而是会反问对方：你觉得哪个行业比较有前景？通过这种方式，他既避免了泄露自己的投资策略，又能从对方的回答中获得有价值的信息。这就是藏言的高级技巧，用问题代替答案，用倾听代替表达。第二重境界，藏式低调的行动哲学。亚马逊的创始人贝佐斯有一个鲜为人知的习惯，他从不在公开场合详细讨论亚马逊的具体战略规划，即使在股东大会上，他也只会谈论一些宏观的理念和长期的愿景。对于具体的执行细节，他总是轻描淡写的一笔带过。有一次，一位记者问贝佐斯亚马逊下一步会进入哪些新的业务领域。贝佐斯笑着说，我们一直在为客户创造价值，至于具体怎么做，让时间来证明吧。就在所有人都在猜测亚马逊下一步动作的时候， AWS 云服务悄然上线，并迅速成为了亚马逊最赚钱的业务之一。这就是藏式的智慧，真正的强者从不张扬自己的计划，而是默默地执行，用结果说话。他们明白，计划说得越详细，被模仿和阻挠的可能性就越大。保持神秘感，反而能在竞争中占据先机。我想起中国古代的一个故事。春秋时期，越王勾践被吴王夫差打败后，表面上卑躬屈膝，甚至为夫差常分辨，但暗地里却在积蓄力量，训练军队。他把自己的复仇计划深深地藏在心里，从不对任何人透露。经过10年的隐忍和准备，勾践终于一举灭掉了吴国，成就了卧薪尝胆的千古佳话。现代社会也是如此，那些真正成功的人，往往都有一个共同特点，他们很少在社交媒体上炫耀自己的成就，也不会到处宣扬自己的计划，他们更愿意把时间和精力投入到实际的行动中，用实力证明自己的价值。我认识一位创业者，他的公司在短短3年内就从一个小工作室发展成了行业领军企业。但在这3年里，他从未在朋友圈发过一条关于公司业务的动态，也从未参加过任何创业分享会。当别人问起他的成功秘诀时，他只是淡淡地说：专心做事，少说废话。第3重境界，藏心，内在的修炼功夫。日本的经营之神松下幸之助有一个著名的故事。在松下电器发展的早期，公司遭遇了严重的财务危机，银行催债，供应商断货，员工人心惶惶。在这种情况下，松下幸之助召集了全体员工开会，所有人都以为他会宣布公司破产的消息，但松下幸之助却平静地站在台上，脸上没有丝毫的焦虑和恐慌。他缓缓地说：困难是暂时的，只要我们齐心协力，一定能渡过难关。他的声音虽然不大，但却充满了力量，让在场的每个人都感受到了信心和希望。会后，有员工问松下幸之助：社长，您当时真的不担心吗？松下幸之助笑着说：当然担心，但担心解决不了问题，只会让问题变得更糟。作为领导者，我必须把恐惧藏在心里，把信心展现给大家。这就是藏心的最高境界，不是没有情绪，而是能够控制情绪；不是没有恐惧，而是能够战胜恐惧。
真正的强者都是情绪的主人，而不是情绪的奴隶。现代心理学研究表明，情绪稳定是一个人成功的重要因素。那些能够在压力下保持冷静，在挫折面前不失理智的人，往往更容易获得他人的信任和尊重，也更容易在关键时刻做出正确的决策。我想起一位做医生的朋友告诉我的故事。有一次，他在手术台上遇到了突发情况，病人的生命危在旦夕。当时手术室里的气氛非常紧张，护士们都显得有些慌乱，但这位医生却始终保持着冷静，有条不紊地处理着每一个细节。手术成功后，护士问他：“医生，您当时不紧张吗？”他说：“当然紧张，但我不能让紧张影响我的判断。病人的生命掌握在我手里，我必须把恐惧藏起来，把专业展现出来。”在这个人人都是自媒体的时代，晒似乎成了一种生活方式，晒美食，晒旅行，晒成就，晒感情，仿佛不晒就等于没有生活过。但这种过度的暴露，往往会带来意想不到的后果。我听说过这样一个故事，一位年轻的创业者在社交媒体上详细分享了自己的创业计划，包括产品设计、市场策略、融资进展等等。他以为这样可以获得更多的关注和支持，结果却发现，几个月后市场上出现了几款与他的创意高度相似的产品，而且这些产品的推出时间都比他的要早。这就是过度暴露的代价。在一个信息传播极其迅速的时代，你的每一个想法，每一个计划，都可能被别人看到、学习，甚至超越。因此，学会藏不仅是一种修养，更是一种自我保护的智慧。真正的藏，本质上是一种谦逊的表现，它不是因为自卑而隐藏，而是因为自信而低调。就像老子说的：“江海之所以能为百谷王者，以其善下之。”真正的强者，往往都有一种善下的智慧，他们不需要通过炫耀来证明自己的价值。我想起股神巴菲特的一个细节，尽管他是世界上最成功的投资者之一，但他至今仍然住在1958年花$31,500买的那栋房子里。当有人问他为什么不换一栋更豪华的房子时，巴菲特说：“我在这里很快乐，为什么要换呢？”这种朴素的生活方式，反而让人们更加敬佩他的智慧和品格。藏还意味着专注。当你不再把时间和精力浪费在无谓的炫耀上时，你就有更多的资源投入到真正重要的事情上。这就像一个武林高手，他不会把内力浪费在花拳绣腿上，而是把所有的功力都用在关键的招式上。苹果公司的创始人乔布斯就是这样的典型。他很少在公开场合谈论苹果正在开发的产品，即使在内部会议上，他也只会让相关的团队知道他们需要知道的部分。这种高度的保密性，不仅保护了苹果的商业机密，也让团队能够更加专注地投入到产品开发中。在职场中，藏的智慧体现在很多方面。首先是藏锋芒。刚入职场的年轻人往往急于表现自己，恨不得把所有的才华都展示出来。但真正的职场高手知道，过早地暴露自己的全部实力，往往会招来不必要的嫉妒和竞争。我认识一位在大公司工作的朋友，他告诉我一个经验：在职场上，永远不要让别人完全摸清你的底牌，保持一定的神秘感，让别人对你的能力有所期待，但又不完全了解。
这样你才能在关键时刻发挥出意想不到的作用。其次是藏情绪。职场是一个复杂的环境，每天都会遇到各种挫折和挑战。那些能够在职场上走得更远的人，往往都有一个共同特点，他们很少在工作场合表露自己的负面情绪，即使内心波澜起伏，表面上也能保持专业和冷静。在人际交往中，藏的智慧同样重要。真正的朋友关系，不是建立在相互炫耀的基础上，而是建立在相互理解和支持的基础上。那些总是在朋友面前炫耀自己成就的人，往往很难建立真正深入的友谊。我想起一位智者说过的话，真正的友谊是在你最低谷的时候，朋友依然愿意陪伴你，而不是在你最辉煌的时候，朋友才愿意接近你。因此，学会在朋友面前适度地藏起自己的成就，反而能让友谊更加纯粹和持久。在家庭生活中，藏的智慧体现为包容和理解。夫妻之间，父母与子女之间，难免会有摩擦和冲突。那些能够维持和谐家庭关系的人，往往都懂得在适当的时候藏起自己的脾气和不满，用爱心和耐心去化解矛盾。这不是软弱，而是一种高级的情商。正如那句话说的，家不是讲理的地方，而是讲爱的地方。在家庭中，有时候藏起自己的对错观念，藏起自己的固执己见，反而能让家庭更加温馨和睦。从洛克菲勒的商业帝国到现代人的生活智慧，从古代圣贤的哲学思考到当代成功人士的实践经验，我们可以看到一个共同的主题：真正的智慧往往藏在深处。在这个浮躁的时代，每个人都在急于表达自己，急于证明自己，急于获得他人的认可。但那些真正活得通透的人，早已明白了一个道理：最好的人生不是展示出来的，而是修炼出来的；最深的智慧不是说出来的，而是做出来的；最大的力量不是张扬出来的，而是内敛出来的。藏不是消极的逃避，而是积极的选择。不是因为无能而隐藏，而是因为有能而低调；不是因为自卑而退缩，而是因为自信而从容。当你学会了藏言，你就拥有了倾听的智慧，能够在沉默中获得更多的信息和洞察。当你学会了藏事，你就拥有了专注的力量，能够在低调中积累更大的成就。当你学会了藏心，你就拥有了内在的平静，能够在风雨中保持不变的从容。记住，真正的强者从来不需要通过炫耀来证明自己的价值，他们就像深山中的古树，不需要向任何人宣告自己的存在，但却能在岁月的洗礼中越发挺拔。他们就像大海中的暗流，不需要在表面掀起波澜，但却拥有改变一切的力量。在人生的下半场，愿我们都能学会藏的艺术，藏起锋芒，但不失锐气；藏起成就，但不失进取；藏起情绪，但不失真诚。在这个喧嚣的世界里，做一个内心丰富而外表朴素的人，做一个实力强大而姿态谦逊的人，做一个智慧深邃而言行简约的人。因为真正的人生赢家，从来不是那些站在聚光灯下的人，而是那些在暗处默默发光的人。他们用自己的人生诠释了什么叫做大音牺牲，大象无形，什么叫做真正的智慧，藏在深处。愿你我都能在这个浮躁的时代，
保持那份难得的内敛和从容，用藏的智慧，活出最好的自己。是不是你身边也有过这样的人？谈起金钱，张口就是最近又赚了几十万；论起关系，到处显摆和某个业内大佬是朋友；论及感情，口头禅永远是我就是世界上最幸福的人。但仔细观察，你会发现，越爱炫耀的人，最后都过得越来越差。正如杨绛先生说的那样，别晒幸福，别晒甜蜜，别晒发达，也别晒成功。物理学常识告诉我们，晒总会失去水分，藏才是保鲜的最好方式。幸福是养自己的心，不是养别人的眼。真正的幸福人生，不是晒出来的，而是用心养出来的。走过半生，越发明白，富养自己的最好方式就一个字：藏。一、藏言，收敛言语，把握分寸。作家刘墉讲过一段被他影响至深的经历。早年他和太太到巴黎游玩，恰逢午餐时间，旅游团的游览车停在卢浮宫附近，刘墉就仗着曾经游览过卢浮宫的经验，拉着妻子跑去参观。回来后，他眉飞色舞地炫耀着自己以多么惊人的速度浏览了诸多世界名作，并买了纪念品。不曾去过的众人都露出了不可思议的表情。一位女士更是羡慕地问：门票贵吗？多少钱？刘墉怔住，他这才意识到，自己和太太因急着参观，居然忘记买门票了。就在刘墉一脸尴尬，不知如何回答时，那位女士看出了他的尴尬，立马话锋一转，指着远处大声说道：看，那不是埃菲尔铁塔吗？并且在别人再次发问刘墉时，接住话头转移话题，巧妙替他解除了尴尬。那位女士的做法赢得刘墉由衷的敬佩。此后生活中，刘墉与人谈话也学会处处留有余地，既不把话说死，又能顾及对方颜面。最终他成为粉丝心目中最受欢迎也最会说话的演讲家。这世上比能说会道更难的，是懂得什么话该说，什么话不该说。正如《淮南子》中说：万言万当，不如一默。有些话该藏着，就别四处宣扬；有些事明白了，就不要再去说透。不该说的话，毫无分寸的直言不讳，只会暴露自己的愚昧无知。懂得收敛言语，三缄其口，才是为人的高级修养。中年以后，管好自己的嘴巴，不说这三种话，人生会越走越宽阔。刨根问底的话不说，与其打破砂锅问到底惹来祸端，不如学会适可而止，为自己留后路。揭人隐私的话不说，不轻易揭露别人的隐私，是为人的基本善良，也是做人的大格局。狂妄自大的话不说，真正高情商的人不会口无遮拦自夸自大，而是说话有度，谦卑低调，知人不评，知事守口。说话之分寸，是处事的清醒，更是做人的智慧。二、藏是顺境做事，逆境读书。看过一位网友的自述故事，20年前他从体制内跳出下海经商，当时挣钱的渠道五花八门，但他眼光独到，搭上了国家扶持青年创业的快车道，做起水果生意。事业顺境时期，他做事踏实努力，严格把控进货质量，用心服务好每一位顾客。在他服务周到、诚信经营下，生意越干越好。于是他果断抓住赚钱的风口，
接连开了10多家分店。几年后，摇身一变成为身价100万的大老板。一次机缘下，他投资做家具生意，想再干出另一番事业。不成想第1年就遭遇市场疯癫，不但赔得血本无归，水果生意也受到牵连，只保留下最初的老店。一边是事业严重受挫，深陷低谷，另一边是上有老下有小，中年生活的辛酸无奈。身心挫败的他一度如饱经风霜的暮年老人，整日唉声叹气，萎靡不振。在朋友的建议下，他读起《庄子》，静心阅读的过程也是心灵的洗礼。他慢慢意识到，当初自己没有认真分析市场情况，盲目投资，必然会失败。顿悟后，他重拾信心，精心打理事业。慢慢的，水果店的生意又红火起来。有句话说，书犹药也，可以医于关键时刻。书如良药，可以帮我们解忧，走出困境。来到这人世间，总有经历不完的坎坷，避免不了的苦难。当你在逆境时选择用读书开悟自己，在顺境时选择把握机遇，用心做事，自然能掌控住自己的命运。人生下半场，做好这3件事，方能经营好这一生。知足常乐，不计得失，计较的越多，失去的越多。懂得知足，顺其自然，才会收获更多幸运。用心做事，不求结果，1分耕耘1分收获。用心做好眼前事，便是最好的结果。坚持读书，提升认知。当你的认知维度提高，看待事情的视野就会更宽广，所有的难题也会在你的大格局中迎刃而解。一个人唯有懂藏事，会做事，把事做到位，生活才能理顺。3. 藏心，修炼情绪，内心安宁。陶行知先生说，大雨过后，有2种人，一种人抬头看天，看到的是蔚蓝与美丽；一种人低头看地，看到的是淤泥和绝望。身处生活的沼泽中，懂得控制情绪，心境淡然的人，面对任何境遇都会从容以对。我国古典诗词研究专家叶嘉莹先生就是这样的人。叶嘉莹年少时，母亲生病去世，看着至亲离世，她悲而不言，写诗疏解情绪。后来叶嘉莹的丈夫遭遇低谷，性格变得扭曲暴戾，经常对她咆哮欺凌，稍有不顺心就是一顿摔锅砸碗的发泄。为了2个女儿，她极尽忍耐，愤怒的情绪以平静示人，每天照常给学生上课。好不容易挨过半生苦难，该享受天伦之乐之际，她又接到大女儿出车祸去世的消息。她苦而不语，心怀坚毅，强忍白发人送黑发人的苦痛，亲自举办悼念会送别女儿。面对生活的种种磨难，叶嘉莹没有被轻易击倒，更没有任由情绪爆发，而是一直醉心事业，为古典诗词的发展鞠躬尽瘁。演说家安东尼·罗宾说，杰出人生的秘诀在于懂得如何控制情绪这股力量，而不是被这股力量所反制。真正厉害的人，早已学会以理性驾驭情绪，沉着冷静地处理问题。生活向来是苦乐参半，唯有情绪稳定，才能修一份内心安宁，坦然面对人生的大起大落。后半生做到这3点，心境深安，活得轻松又愉悦。断舍离，清理杂念，丢掉心中杂念，
多让自己接纳快乐的事情，才能感受生活的更多幸福。停止内耗，远离痛苦。内耗如同自我设置的枷锁，当你停止，痛苦就会远离，你也才能重获人生自由。关注自我，做好自己，多关注自己内心的感受，不受外界侵扰，安静做自己，定能活出理想人生。人生本难圆满，面对生活的无可奈何和命运的无情捉弄，最好的还击方式便是不惊不惧，不悲不喜，默默藏起伤痛，凝神静气，在生活的泥潭里修一个从容淡然的心境。鬼谷子有言，圣人之道，在隐与匿。人生在世，懂得藏才是最智慧的活法。善藏是一个人卓越的才能，也是处事的顶级修养。与人交往，藏住话，把握分寸，才能远离是非。遭逢逆境，藏住事，认真读书，方能破局解困。深陷悲苦，藏住心，从容自若，自会无惧风雨。愿余生我们都能藏好自己，进退有尺，行止有度，领悟做人的最高境界，不断追求更好的自己。好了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边。如果你也喜欢这个视频，不要吝啬你手边的点赞，你也不妨订阅分享及在下方留言。我们在下个视频再见。